他们正经历着病痛的折磨。帮不上什么，就想给父亲减少一点痛苦。孩子不敢哭，我怕我着急。他们是医术精湛的名医。通往健康的路上，我们携手同行。健康之路走基层特别节目，敬请关注。您现在收看的是《健康之路》。大家好，这里是中央电视台健康之路周末的专家会诊时间，我是季玉华。这一周呢，我们健康之路栏目组和权威的专家会诊团走基层，来到了内蒙古自治区宁城县中心医院，为这里的病人呢进行会诊。那么今天我为大家请到的专家，我们先来认识一下。童朝辉教授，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朝阳医院呼吸科主任，中国医师协会呼吸医师分会常委。李辉教授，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朝阳医院胸外科主任，中华医学会胸心血管外科学分会委员。黄克武教授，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朝阳医院呼吸科主任医师，中华医学会呼吸病学分会青年委员会副主任委员。好，我们先来认识第一位患者。李先生，45岁，自幼患有气管炎，2011年6月开始出现咳嗽、憋气症状。我主要担心我这个慢阻肺，这个想让专家给我最后确诊一下，他是不是真正的慢阻肺？因为现在慢阻肺这个高致残率，叫我很担心。我要是从您外表看不出来您有什么问题。这个病嘛，我是刚刚治疗1个月，效果非常好。因为这个病本身就这样，它要是好的时候好人一样。您这回就是住院之前最主要的这个反应是什么？最主要反应当时我咳嗽，咳嗽的严重的时候，后来就憋气，晚上睡不着觉。就最严重的时候会难受到什么程度？哎呀，最严重的时候它缺氧，缺氧的时候，那就非常危险了，缺氧的时候，就是急需呼吸氧气那种感觉。那咱们听听3位教授的意见啊，进入到专家问诊时间。问一下，就是您刚才说从今年开始就有咳嗽、憋气的情况，您以前有没有或者某个季节有这种咳嗽，或者闻什么气味以后有这种症状吗？以前有，什么时候就有了？因为我是从小的时候就是气管炎，一直都有气管炎这个症状，特别在冬季时候发作，到了2005年的时候，我的这个住上楼房，我的楼房的温度非常高，现在室内能达到28度左右，这样的话我这个就是一直没有犯，结果今年夏季就是6月2号，突然咳嗽。我问你，您那个咳嗽是白天厉害还是晚上厉害？晚上厉害。晚上什么时间？晚上最严重的时候都是0点到3点之间，凌晨3点之间。凌晨3点。因为我小时候得了气管炎的时候，就是吼吼叫唤，就是自己能听见吼吼的那个小时候就有。哮鸣音啊，今年就特别严重了。哮鸣音笑的时候笑到什么程度？就是说我在这睡觉的时候，我家属在旁边睡不着觉。都能听得见。后来我自己也睡不着觉，就这个哮鸣音就睡不着觉。就那么大声。您感觉到这种声音是您呼气的时候还是吸气的时候？您自己体会一下。应该是呼气的时候，好像是。那就对了，就是呼气的时候比较费劲。你说的哮鸣当然是比较专业了，
像我们跟患者形容，是不是就像那种拉风箱的声音，呼呼？对，我这个还不是那个，我是吱吱叫唤那种呼吸的时候，呼气声。我这像拉风箱的时候，拉风箱的声。那你小时候也是这声吗？你说气管炎小时候也是这个，也有这声，也是这个吱叫啊，吱吱叫。哎，不是就说你感觉你这些年犯的情况和你小时候类似吗？前期我不说是6月2号就得了吗？前3个来月的时候没啥，就是和小时候没啥区别，没啥区别。最后这几个月就不行了，特别有3次缺氧，缺氧这种情况下，那是立时受不了了这个情况以前从来没有过。当时重到什么程度啊？重到什么程度可以这么说吧，这突然就说呼吸没有了，叫做不行了，马上就觉得感觉就是上不来这口气了。好，我再问一下，您那个有那个打喷嚏、流鼻涕什么情况有吗？有，因为我还是老的这个过敏性鼻炎。这一直有，就是从初中的时候就得了这个。从初中的时候就有。哎，对，就不感冒的时候就打喷嚏、流清鼻涕。对。这就是对，主要是流清鼻涕，但是这近1、2年之内有点堵塞这个症状，往这方面有点转变了。我想问一下，你初中就有过敏性鼻炎？那你感觉你这种经常打喷嚏、流鼻涕有季节性吗？春夏秋冬什么时候厉害？还是冬季厉害。还有就是说你这个喘的毛病，比方说你吃一些感冒药、退烧药的时候会加重吗？不吃感冒药的情况下，它流清鼻涕。一流，我这正好是感冒了，5号感冒的。正好你看这我的鼻子就是这种感觉了，就有点不透气了，鼻塞了。一吃上感冒药3、4天就出现这种症状。李先生，我刚才问了一下您的情况，然后我们现在特别需要有一个，您不特别担心到现在目前的肺功能情况怎么样？没有到一个慢阻肺这个程度嘛？我们现在就可以做一个肺功能，看一下。我们请到北京朝阳医院的卜晓宁医生。这个检查呢，就是说我们要判断一下他现在肺功能的情况是什么样子的。能够看出来是不是慢阻肺吗？因为这是李先生最关心的问题。可以帮助他区别慢阻肺和哮喘。好，好，你这个手握着它，然后把那个鼻塞夹住，等会儿我让你做的时候你再做。好，您可以开始做了。好，正常的呼吸。好，挺好的。好，正常的呼吸。好，深吸一口气，深吸，吸，然后吐，坚持一下，很好，然后再吸一下。好，很好。这就结束了吗？这是一次检查。我们有的时候在做肺功能史的做这项检查的时候，我们往往要做3次，我们选一个最佳值。好，现在李先生的肺功能检查报告已经出来了。那这样，麻烦卜医生交给黄教授。好，我们也非常感谢卜晓宁医生现场给李先生做了一个肺功能的检查。刚才从李先生的病史和这个检查的一些结果，另外他的治疗以后的整个的一个情况的话，我觉得这个支气管哮喘、过敏性鼻炎这个诊断应该没什么问题而且治疗的现在效果应该是不错的。那么下一步可能主要要规范化的一个治疗的情况。他现在就说治了1个月，他这次复查的肺功能跟原来比怎么样？这个肺功能应该来说应该是个正常的肺功能。我刚才问了他一个细节，就是关于他吸气性的还是呼气性的那个呼吸困难，我主要想做一个鉴别。从外科角度来讲，我们临床经常见到一些气管内肿瘤的病人长期误诊为哮喘，实际上呢很简单的一个就是说是一个吸气性的呼吸困难，但是呢病人刚才已经非常明确的描述是一个呼吸性的呼吸困难，而且呢他通过这个抗哮喘的治疗比较有效所以我可以基本除外他的气管内肿瘤的问题。对，我看李先生可能小时候还未必就是气管炎，我估计他小时候可能还就是个哮喘，因为哮喘往往发病的年龄比较早，而且他过敏史比较明确，所以我也同意2位专家的意见。非常担心的，
因为这个如果是高致残率、高致死率的话，我看过资料，有的他那个突发性死亡，啊，有的得那个植物人这个病啊那种情况，我这个就在什么情况会有那方面的出现那些症状，我想你怎么预防一下。李先生憋气1个月，但用了一些药物呢，已经基本控制住了，自己非常担心是不是慢阻肺呢？那我们请到的会诊专家是黄克武教授，黄教授可以给出会诊意见了。李先生您好，我们刚才问了一下您的情况，而且做了一些检查。另外我手头上也有您当时应该是11月3号做的一个肺功能，从这个肺功能上面看的话，我们也看到当时应该是很重的。那么这个情况的话，我觉得您的支气管哮喘这个诊断应该是很明确的，而且您还有一个过敏性的鼻炎的情况。但是这个病是不是最近1年得了？我看的话，我们刚才也问了一下，应该可能是时间比这更长啊，可能比较你小时候那个咳嗽的症状，也可能是这个哮喘的一个症状之一啊。您刚才担心的就是会不会一个到慢阻肺的情况？慢阻肺的话，应该是这个气道堵塞以后是不可逆的恢复了，那是完全堵的不能恢复的那情况，我们才能叫一个慢阻肺的情况。我正好也带了一个模型啊，肯定该看一下。好，咱们通过模型让李先生更了解自己现在的病情啊。这是一个正常的一个气道啊，这是一个正常的气道。您看这个口径都比较开，而且比较干净啊。然后呢，这个是几个有病的情况。那么您当时最重的时候，11月3号的情况，而且跟您的情况的话，或者您的主诉的症状的情况，我觉得应该是这个最重的时候了。那里面就是气道的阻塞的应该是比较严重、很严重的情况啊，是这个情况，而且可能还有痰，咳嗽可能还有痰啊，有痰的情况，就这么个情况。但是您经过这1个月的一个治疗，包括吸入药物的一个治疗，那么现在恢复情况的话，我应该恢复的相当不错。从几个方面来说，一个您的症状啊，现在没有咳嗽症状了，而且活动也没有什么问题啊，出去散步啊什么都没事儿。另外晚上也没有那个憋气的症状了。对。从这个症状来说，也是恢复的相当不错。还有一个您的刚才我们蒲大夫也跟做了一个肺功能，那么肺功能的结果的话，应该来说的话，恢复的是相当好的。基本上来说，现在就是一个正常的情况，就是肺功能已经完全恢复到正常了，就应该是恢复到这个程度了。那说明您这个现在就是一个。目前来说的话，就是一个支气管哮喘，没有达到那个，绝对不是一个慢阻肺的情况。那么治疗的话，可能是一个长时间的一个过程。那这个过程中间，我们除了就是预防，就是我们不能有这种过敏的东西以外，特别注意以外，再一个就是坚持一个正规的、规范的用药。那么它这个用药的话，您现在已经用了1个多月，效果也不错，就主要是一个吸入治疗。那个吸入治疗里面，其实您现在用的药里面是2种成分。那一种成分是就是气道痉挛的时候可以把它扩张的可以扩张支气管的那种成分。还有一种成分就是治疗这个哮喘病根的一个药。那个药的话，应该长时间的应该要用。我们一般情况下，我们这3个月做一个周期做一个定期的评估。比方您现在才用了1个多月，才用了1支，那么我们再用3个月以后，然后看看那个肺功能如果还挺好的话，我们可以到时候可以一步步的把药往下减。我就想问一下，就减了以后还用这个品牌的药，糖能就剂量降低了，剂量降低。我对哮喘这个倒是不担心，就是这个过敏性鼻炎。过敏性鼻炎的治疗的话，这个也有可以用一些吃的药，另外还可以用鼻喷的一些药。我觉得您2个可以一起用，可能对您的症状控制会更好。我感觉不错。为什么？因为呢，我这个他确诊的不是慢阻肺，没达到那个程度，这是我高兴之一。另外，他说我这种的话，如果坚持规范治疗的话，会恢复很快的。他对这个非常有信心。我听了专家的话以后呢，我自己也非常有信心的。这是个难得的机会嘛，毕竟是专家嘛，专家们毕竟是经验丰富艺术高超。这样的话，专家给我这个会诊的话，增强了我一些对这个疾病的认识这是我非常高兴的。郭女士50岁，咳喘3年，近期病情加重，憋气无力，不能上楼。我就上了犯的那个毛病时候，哎呀，很痛苦，不想着活着，特别担心，就想着知道如何治疗它能好，是吗？他有什么方案？还有说是那个能做手术是保守治疗，还是说以后病好了以后还继续用什么药？郭大姐，就是您平时说话这个音量能达到多大？这好的时候好像是高一点，就从那有这个毛病时候，
音量就是这样法了，而且是就像说这么长的话，我就有点说不动了。说不动了是没劲儿吗？没劲儿，我没劲，全身都没劲，这地方难受。哪儿难受呢？这地方，这气管，声音也变了。感严重的时候就承受不了了。傅医生是主治医生，我们这位郭大姐啊，在您接管之后，您发现她最重的问题是什么？想解决的问题是什么？就是这个支气管哮喘是否能够诊断，这是第一个。再一个就是，我们下一步怎么治疗？好的，进入到专家问诊时间。你的呼吸道症状最主要的是什么？是咳嗽，还是有咳痰，还是憋气？不咳嗽，咳痰，憋气。咳痰是什么样的痰？是白色的还是黄色的？或者是有时候是白色的，有时候是黄色的。黄色的偶尔有过白色，但是黄色的多。那么您有过卡血的情况吗？就是说痰里头带血，或者是卡的鲜血。卡的鲜血有过，痰里没带过血。痰里没带过血。卡鲜血是什么时候的事情？3年前吧。3年前。当时的量有多大？不算大，就像痰是那么多，一口过一会儿一口那事的。大约一共咳了几口？哎呀，每天都有5、6口，有半个来月。那后来怎么好了呢？通过治疗。通过治疗。那你感觉你自己平时，比方说你干点活啊，你上楼啊，那上几层啊？现在上楼我就很上不动了。原来这每年都犯一回病嘛，这犯病时候就有点上楼有点迟钝，但是现在特别严重，一上楼。平时你没犯病的时候，你走路上楼有没有问题？那啥不憋气。没有问题啊。就是您觉得憋气的时候是白天觉得憋得厉害，还是晚上觉得憋得厉害呢？大约这下午5点以后厉害，就说现在。在这之前没治疗之前，这一整天都不舒服。晚上睡觉的时候有没有憋醒的时候？有过那么2次，憋得特别痛苦。是怎么个痛苦呢？那根本喘不出气来。看看有没有胸部 CT， 有没有血气分析。好，那我们从系统当中调出郭大姐的检查报告来分析一下。这个是郭大姐的 CT 检查，能发现什么问题？从这张情况来看呢？郭女士在她的左肺这个舌叶的地方呢有成簇的这个泡，那么这种情况呢，还是说明郭女士在她的左肺的舌叶存在的支气管扩张。当然，从这个片子来看呢，郭女士的支气管扩张并不是很严重，但是诊断应该没问题。肺气肿其实并不是很明显，没有任何征象来表明郭女士现在有这个慢阻肺的这种情况。我觉得根据郭女士的这个辅助检查以及她的症状那么我觉得诊断是以一个左肺舌叶的一个支气管扩张为主。那么目前的证据呢，不支持慢性阻塞性肺气肿和支气管哮喘的诊断不知道2位内科专家的意见。我想可以这样，就是让他可以用一个风流速仪自己很简单的可以在家里面自己监测一下，因为他觉得憋气的时候，我们让他吹一下到底多少，平时好的时候吹了多少，因为这个哮喘是一个慢性病，我们可能获得更多的一些证据以后，然后再确定他到底是不是支气管哮喘，我觉得这么可能会更好一些。我也同意2位大夫的意见，我也补充一点，一个是我们从器质性疾病上，我们去做一些鉴别诊断，比如像我们黄大夫说的哮喘，我们也不能放弃做一个监测。我们期望他可能肺功能也好 ，CT 也好，节气也好，可能在出院的时候是一个非常3者吻合起来，那就证明他的病情可能不是很重。我希望他能给我一个很明确的说这病到底是怎么回事，说明白支扩和哮喘有什么明确的分析，是用药明确的给我一个说法。另一个是我治疗有个明确的怎样治疗。郭大姐憋气严重的说话都受到影响了，那到底药物还是手术更适合于郭大姐的治疗呢？我们请到的会诊专家是李辉教授。郭女士你好，我们刚才呢询问了您的病史，并且呢对您的所有的化验检查，包括影像学的检查呢进行了分析。那么我们几位专家呢进行了这个讨论，我们觉得您目前诊断是一个左肺舌叶的一个支气管扩张。虽然这个支气管扩张的诊断是成立的，但是根据您
病变的范围以及您的症状，还有您的血气分析和这个呼吸功能的情况呢，我们认为不是很重啊，不是很重。所以我想第一个呢，您应该放宽心，就说您这病虽然存在是个支气管扩张，但是呢，并没有严重到使您呼吸困难非常严重的这种程度。所以这个呢，我想您应该从心理上啊克服有些这个情绪，就说我有这么一个病好像很重啊，可能会引起一些情绪上的一些波动啊，这是第一。第二个呢，支气管扩张本身呢有几种治疗方法啊，一个是外科，一个是内科。从您的情况，我目前认为没有外科手术的指征，就是不需要外科治疗。因此呢，您只是用内科治疗啊，就可以把您的病控制在一个比较好的范围。那么怎么控制呢？就是首先要保证您的呼吸道通畅。这个呢意思就是说，您刚才讲了，您咳嗽不重，主要是有痰。那么有痰一定要咳出来，这是最重要一条，保证呼吸道通畅。因为一旦把痰咳干净了，您的症状就会好90%。如果您痰咳得不好的话，您就会症状比较重，而且呢会出现每年很多次的一个肺部的感染的情况。所以第一条要保证呼吸道通畅。那么我教您就是说，因为您的病呢在左侧，所以呢您要是如果觉得痰咳得不好的话呢，可以采用2个方式。第一个我们叫体位排痰，就是说您病在左侧，您可以朝右躺一躺，躺了一段时间以后再去努力的咳嗽。因为您的病在左边的话，它在上面，这样的话呢，有助于痰液往下流，能比较顺利的咳出来啊，这是一个方法，叫体位排痰，这是保证呼吸道通畅的第一点。第二点呢，就是如果说您觉得痰不容易咳出来，比较粘稠，可以用一些化痰的药物啊。目前临床有很多非常有效的化痰药，使浓痰变得比较稀薄，比较容易咳出来。那么第二点呢，就是说，当您咳痰的量明显的增加的时候，假如说您平常经常咳痰，那么一个就是痰量增加，第二个呢就是痰由平常的白色变成了黄色或者是更深的颜色，说明什么呢？说明可能合并感染了。那么这个时候呢就要注意，可以口服一些抗菌素。抗菌素是那个咱们说的消炎药吗？对，就是消炎药啊，就老百姓说的消炎药。但是有时候可能尽管你服了抗菌素，那么症状还没有好转，那么这时候可能就要听从医生的医嘱，要进行一些必要的输液来控制这次感染。因为支扩一旦形成以后，它是个不可逆的。这种病是能恢复的和原来那么好啊？是我现在这种症状就算是好了呢？我觉得您应该说，虽然自己有了这个疾病啊，支气管扩张，但是我想这不是一个很严重的疾病，在您身上虽然存在，但是它并不是严重到造成您目前啊感觉到症状非常重的这种情况。所以我觉得您还是有一定的心理压力，应该把这种心理压力释放出来啊，就说您完全可以像正常人一样生活。郭大姐，您平时心理压力大吗？就是不是对这个病太看重了？这段时间确实挺大的。因为我是从事体力工作的，现在什么都不能干了。影响影响我很着急，是这样。我就总想着问问是否还能好，能不能还继续从事体力工作。就是说，如果说您合并急性期合并感染的时候，那么肺部可能有一些疾病，那么可能对您的这个呼吸通气可能会有些影响。但除了这个以外，平常正常情况下，您的这个支气管扩张情况完全可以从事一般的体力活动，或者甚至一些这个简单的一些锻炼身体啊，或者一些其他的活动没有问题。希望您早日康复，郭大姐。也谢谢张医生。说实在好像有点轻松，原来觉得这个病特别厉害，但是说是有点是心理状态或者是年龄问题，轻松点。专家呢也给我指了一些个方法，我准备也就是按他这种方法试一下，希望有好的结果。开始就是这个患者的治疗比较棘手，完了专家从各个方面来分析他的病情，尤其是说指出了从心理学这方面来重视病人就他这个就是严重程度和他的实际的病情不符，这样给我们就是今后的治疗呀，还有诊断这块就是开了一个思路，也觉得对他的治疗有信心了。侯先生50岁，咳喘30余年，近10年病情逐渐加重，目前憋气导致行走困难。以前也没说治疗，也没说住的院，但是住院就好点，回去几天就又犯了。就这样说是北京专家来了，看是否是
有生活的方法。我看您是坐轮椅来的。对。那您现在走不了路了吗？现在还是慢点走，可以能走，走快了就别气。住院就好点，住院就待一个来月就又犯了。张晓彤医生是这侯先生的主治医生。是。那这一次咱们也是借着这个专家会诊的机会，想向我们北京的专家请教什么问题？这个病人还一般跟咱们这个肺心病呢还不太说一样，他有一个肺大泡，我就想问一下这个情况有没有说这个给同期的指征？那咱们听听3位教授的意见啊，进入到专家问诊时间。就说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就出现了这个咳嗽啊，咳痰啊这些症状，包括什么时候出现那个喘憋的症状，或者是活动困难，这些都什么时候出现的呢？我这个一小就有这种毛病。就是我母亲说是从在月子前就说是就有这个咳喘这个毛病，但那样不严重。但那20来岁前吧，就有感觉了，就干活就有吃力。就是你20来岁的时候，就不行，就有憋气。一直进到40往后，就那个1年比1年严重了。那你比方说你一般是你这个咳嗽也好，喘也好，发病都在什么季节？一般都在冬季、春季，就是天冷的时候，厉害。最怕冷。那你比方说你现在是50岁，40到50之间，你觉没觉得自己走路啊、上楼费劲呢？太费劲了。我问一下，您那平时抽烟吗？最近这3年一点不抽。3、4年前，以前抽点，也不严重，1天2天1盒。您在家里面怎么那个做饭是用烧柴火还是烧煤气啊？烧柴火。自己家里面烧柴火。对。那你常做饭吗？也常做。为什么问这个做饭的事儿啊，黄教授？如果我们考虑他这个病，如果从我们医学角度是个慢性阻塞性肺疾病的话，我们可能要问一下他的一些危险因素，比方说平时抽烟不抽烟呐，或者是有些不抽烟的，他可能有没有接触一些生物燃料的那种烟雾啊，有没有这种情况？因为这个是导致这个病的很重要的一个因素。侯先生您好，刚才我在那个看您过来的时候还是靠吸氧，那么您平常是怎么吸氧，或者是什么时候需要吸氧？饭的时候吸，这最近就从这次厉害的时候，几乎就是白天不吸，晚上得吸，一躺着睡觉前，要不就睡不着。好，我们从系统当中调出侯先生的检查报告，为各位专家分析一下。这个是血气分析检验。这个血气分析呢，在我们呼吸科的患者里头，经常是作为一个常规项目。我们主要就是看患者的血中的一个是氧和二氧化碳的水平，再就是来分析病人血中的酸碱，就是酸碱度是偏酸还是偏碱。比方说，我们侯先生呢，他的血中的 pH 值是偏低的，就是偏酸。怎么个偏酸法？我们看他血中的二氧化碳分压是升高的，就是说我们从医学上讲，把它叫做它的二氧化碳高的后会形成一个呼吸性的酸中毒。再看它氧，它的氧分压血氧才36这个是低的。正常人大家看看应该是在75以上。低了一半呢？低了一半，所以说从血气分析来看，他的病情还是比较重的。这是彩超，这个病人是他的腹部的情况，肝脏有些静脉的一个扩张，这个病人可能我们现在考虑可能会有一个肺心病，肺心病有一个会导致我们这个肝淤血的情况因为他这个静脉压高，所以说他也一定能看出来他的静脉增宽可能和他心脏的一些改变是联系在一起的。这就是他的心脏彩超，他有右心增大，尤其是右心室的一个肥厚包括他这个一些反流的情况还有肺动脉压中度高压。其实这个患者有慢性肺源性心脏病，而慢性肺源性心脏病是来源于慢性阻塞性肺疾病加重以后引起的。这个患者从他的一个病史到他的这个发病特点，然后在他的一些影像或者是超声的检查，我觉得应该说他诊断慢性阻塞性肺疾病慢支肺气肿，
然后呢，肺源性心脏病，包括说甚至病人说出现的右心功能不全啊，这些包括说我们刚才看血气也可以考虑它还有一个2型呼吸衰竭，所以说我觉得这个诊断是没有问题，而且它的病史啊到发病的过程啊还是比较典型。但遗憾的是，因为侯先生这么长的时间里面，他没有一个肺功能的一个检查。那么现在可能到咱们这医院住院的时候，因为要病情太重，他也做不了这么个肺功能的情况。如果有个肺功能的结果的话，应该是诊断应该是更没有问题。我可能难度比较大的下一步的处理治疗的问题可能是。张大夫提的有些困难，就是说，如果说想用无创呼吸机的时候，他可能现在存在的肺大泡，然后怕。再出现气胸是吧？再出现气胸，对，所以张大夫刚才问的就是这个问题。我想这个问题呢，从外科角度来讲，气胸处理呢，一般的可以保守一些，就说如果气胸的量不是很大，肺压缩不是很多的话，可以通过抽气，或者是有些人甚至观察，如果病情不是很重的话，那么如果很重的话呢，可以做一个闭室引流。那么到了必要的时候，就说病人如果病情一旦需要做呼吸机的时候，我想该上还是要上。那么就要重点观察一下胸部的情况变化。我都寻思这病也当我就这样，反正只能是个缓解啊，反正好是不可能说是那个彻底的，就是那个气管是不可能的了，能让我顶得住就行。侯先生憋气呢已经有30年的历史了，到底什么样的原因，下一步该怎么样的治疗呢？今天我们请到的会诊专家是童昭辉教授，童教授可以给出会诊意见了。你好，侯先生，我们几位大夫通过在一起讨论呢，考虑你这个病的诊断还是一个慢性阻塞性肺疾病，就是过去我们老百姓话说叫气管炎、肺气肿，重的时候急性加重的时候可能会出现2型呼吸衰竭。然后呢，你还有慢性肺源性心脏病，实际上就是说，可能和你的母亲的病还是差不多，当然有这么方面的情况。那么实际上你的治疗呢，我觉得建议你要2部分，一部分在急性加重的时候，就是说你发病的时候不好的时候，你就得赶紧去医院住院，因为你现在这情况我看起来比较重。所以要到医院去住院，住院呢肯定是医生会给你制定方案。在稳定期，也就是说您出院好了以后，首先你是要做家庭养疗，家庭我们把它叫长程养疗，就是每天吸氧的时间要大于15个小时。这个因为你现在的氧就比较低，所以你可能要做这个家庭的氧，这也属于一种治疗方法，在家庭的治疗。病稳定以后。我建议，比方说当地的医生或者医院给你做一个肺功能。如果肺功能不太好，然后呢血中的氧也不是很高可能要做家庭的无创治疗，就是面罩治疗。家庭无创是啥？就是跟你在医院用的无创面罩吸。其实上你鼻导管，我们说你家庭养疗是鼻子放个导管吸氧，对吧？如果说有的很多病人光这个不够。我们就让他用面罩给氧，面罩旁边有个机器，机器干嘛使呢？就是给他一点压力吸氧，相当于加压给氧，这样你会氧交换的更好，你体内会吸收的更多。我听说是那个家庭吸氧机，有的说是不管是说有越吸严重的有那种情况的。实际上因为你在家里吸氧是一般是2到3升的流量最多不会超过5升的流量，这个氧对机体没有任何危害。所以我经常我的病人，我跟他怎么说？我说你回家要吸氧你把这个氧当饭吃。因为什么呀？这个吸氧对你来讲比吃药吃饭还管用。另外呢，我倒建议你应该让当地医生给你制定一个规范化的这种吸入治疗。这个现在就是国内外都是统一的规范的方案根据你的肺功能情况，给你一些该吸什么气雾剂。或者是一些其他的，反正现在这些药品的种类很多。那我觉得补充一下，就是您平时有些可能还生活方面可能注意一些问题，特别是冬天，可以比方说打一些流感疫苗等等，这个对您可能还是有帮助的。再一个就是如果外面的空气不是特别好的情况下，或者外面感冒病人比较多的情况下，尽量就不要出门了，因为像您这个肺的情况，很容易一感冒或者一加重一发烧就会加重，这方面可能要注意一下。好。挺好，挺放心的。
怎么放心？看他都挺实惠，说的都挺实在的。我觉得是这个应该是相当好的，因为咱们这个毕竟是基层嘛，有许多患者就是患者的身体也不太允许他这个长途的过去，然后专家到这个基层来，然后一个是满足了这个老百姓的需要，另外也是能够给我们做一下指导。孩子意外受伤，家长应该怎么做？先用水轻轻的擦一擦，流了啊！想起来了，流楼下了都。急救专家连续5天做客健康之路，现场剖析生活中的急救误区。所里的最重要的一点呢，它含有汞，吸收以后容易形成汞中毒。敬请关注。